轻轻加白。拿一个干净的刷子，然后去调一个粉红色的。我可以加桃红，加白色，加牛奶。这个是荧光桃红加蓝色，加白色。荧光桃红再加多一点，调成一个紫色的。这个山呢，可以随意画一下，然后一会儿再覆盖一遍。这个地方我有吹干才加荧光桃红跟白色，不然的话很容易跟上面的颜色混在一起。